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大人啊。蓝屿终于又来了蓝屿了。伫我频道内底咧，顶一届有蓝屿行，应该是2年前，过2档啊，过来蓝屿啊吼。我今摆人就伫我大的民宿这搭顶楼。后壁就海有啊，面海。顶一届呢，我是住伫咧西边红头村那边啦。我即个住伫东边东青这边，即东边西边嘛，所以你啊住伫西边，会当看日落；你住伫东边哦，会当看日出。但是运气真正上好啊！我们来的时候都好，当北风开始透啦，所以我住在东边这边有一点偏迎风面的。不管要去钓啊，主要钓鱼啊嘛，迎面风你就是歹钓啊，风伤透，你知道？上惨的是，我来4天，一天比一天天气更加歹。惨，马紧来蓝屿的，就咧度假，赶快在放松的一个行程。你有卖想讲一定要安怎？我感觉就是想要冲啊就冲啊，安尼是上舒服的。以我一家来讲好啊，你若真正是规心想要钓鱼啊来的话，你可能会做失望，因为你早就拢订好啊嘛，包括船票啊、房间啊，结果你来拄着歹天，你搁干那想要钓鱼啊尔，安尼毋是规组海了伊吗？哎呦，阮楼骹都有人啊，阿妹啊呢吼。好，我即摆拄落船，但无偌久尔。船长讲有天准备出船，我即摆准备要出船了，今仔几点尔？中昼尔呢。好啦，不管啦，把握时间，下当钓的天，就紧来钓。感谢你。哇，各位，现在在开元港。你们知道现场风有多大吗？看那个在那边飞的那个。有感觉了吧？风超大，运气不好遇到东北风啊。今天算 OK， 天气只会一天比一天更糟。有空档直接就出了。到了，好不好？浪好大、啊，可以吗？哦，摇哦。好，下来喽，自己找位置钓，船头也可以钓，船底可不可以？船底可以。啊，新锐新屌啊！来，60克游动完，现在测试这里的底部，屌不屌？刹车调一下哈，直接锁到10啊！哇，好兴奋哦！好久没有来蓝屿啦，蓝屿的第一竿哎。目前有钓鱼头，有鱼击鼓，有铁板，看谁要先中啊！我觉得郑仲博会先中，一届 Kusse 就是蓝屿 Kusse。到了。那我们收竿换点好了啦。换点是？对啊，找那个闪风。好，船长指示换到闪风处。我们收竿。哦，弄着头。哎呦，下竿哦！下哦。署名。这边是沙子混石头，鱼种有龙簪、石斑，还有猎食性鱼种。哦，流是往右边带的。哦，咬一下没中，下去就有咬口嘞。有放鱼哦。船长果然厉害。卷上来，然后再把它放下去。哦，万爷率先开壶。水哦。哦哟，是啊。哎呀，海懒脚啊！这个也可以。开湖了，至少有鱼。好凶的懒觉。屌对。开了，好运还没走。在蓝屿中鱼是什么感觉？你问问哥。以为很大条，起来小小条。中鱼吗？还是屌？中哦，人家小钟割一下就中了，小鱼啦，所以是有鱼嘛？是我们不会钓。秋菇啦，秋菇哎，
哎呀，我在开枪哦。偷开一下。很小只哎，什么东西？哇，小秋菇，小秋。放它回去了。嗯，哦。哎，我们要换点了，赶快抽干，抽干，抽干。会撞到头。规过程阮就是一直咧换点，原底几日准有一点做好的钓点，拢因为风伤大，煞无法度钓，所以讲阮只好找闪风的所在，加减猛钓。以无共款的鱼去探看卖啊水底的地形、鱼种，嘛是一种真好耍的体验。是有鱼，本日最小只，哇，红眼怪。有点东西。哦呦，有，哦，黑的会飞，哎呦，好吃的。哇，良形龙蚱，靠，用钓鱼，嗯，眼也开，干好痛哦。哎呀，我要重绑，啊，怎样？断竿为什么？小啦。这只鱼红红的钓红红。有点贵哦。小乌老，小乌了。是哦，他的眉头没有皱一下，他说：“哎，鱼游起来。”我就问他：“你钓的鱼有我大吗？”然后说：“你断的竿子有我贵吗？”你看我们小胖断了一只小喇，还不是一样开心，还比爱心呢，出来就开心啦。出来玩就是开开心心。断个竿算什么屁？来，可以下班喽。来，可以断竿了哦。可以断竿。先下先断啊。一只股。中鱼哦，一只股下去马上中。找到鱼了，船长找到鱼了。靠，这是什么？标。哎呦，可以哦。是好吃的吗？太好吃了，呼呼，开湖，舒服。不要再用手了哦。啊啊啊！我不敢用手了。我没钓过这种鱼，它的头有一个雷达哎，你看，那个点很美。天线宝宝是这个是属于在沙子里面的鱼。几乎是用抽的还是敲底的？敲底，敲底，敲底直接接去死。干他的牙它牙齿很可怕，手不能去耶，手去了就去了。这很可怕哦。这个表情。它好像有话说哎。啊，自己绑的一只股中鱼，送，继续。前导太粗有差吗？就切水性比较不好，我用6号而已。哦。哎，中啊靠呗，没打中，摇哎。你那个好像比较小只，比较咬呢。哦，又摇，鱿鱼有差哦。中鱼，注意然哦。后把它提起来，漂亮。这胶层它会穿。哇，一只股超强，很猛哎。猛的是有一样东西吗我自己绑的，我有加爱在里面。 ？OK。哎呀，横带石斑哎。啊，手中也中了。用小钟在捕鱼的画面当背景，熟悉的蓝屿感觉渐渐回来了。晕了。第一天而已，我已经不想回去了。真的假的？哇，这个画面好有诗意啊！太美了。
哇，断线！哇，断线！妈的，再不放刹车啊 QQ， 直接 QQ， 吃饭时间到喽！傻眼。好像有来咬哎。哎，我要换小只的了啊！中鱼，太扯了！万姐快点下去就中了，三竿中3条。开甲，黄条，红的，红色的石斑，漂亮哎，这只好红哦。哦，大咬了，哦，哎呦，这大牙，大家都在中哎。大的，哇，哇，凉醒哎，哎，举起来，洋葱。哇，凉醒哎。好爽！万野，野就是野。太强了！中什么小东西？横带，小横带，原地解了，爱哦。标对吧？一击鼓掰，一击掰，一定要缩减成这样吗？对，一击掰，中了，连中哦！啊，看掉，再放，哎，那是出现哎，马上又来，哇靠，猛啊！严重，可是这只就小的了，他只要不晕船都可以正常发挥。可以的，我只要克服这个海象就可以了。这仨小，又是横带，麦伦，哎呦，有鱼啊！掉了，靠背，我看你抖一下了。哇，我中，一下去就中，哎靠背，再放，有没有？有，哎呀，横带，这只可以凉席。 ，Thank you。下班喽。我以为下班害我伤心了一下。我又要中鱼嘞！在装啊！卖个 gay 啊啦，都不讲话，你看，哦，一周兵呀嘛，一周兵啊！有没有？就说他都吃粉红色的。这边是大断层。哦，那里面一定有藏怪兽。对啊。长怪兽，有怪兽。中鱼，太强了吧！哦耶，红条，漂亮。中目标哎！哎呦，就你爸爸来。林北丹利中鱼，碎啦，很咬哎，很咬下去就咬。哇到！良型横带，收边，你们那一桶红色，看我贡献了几只。哦呦，中出的，中出的，用铁板吗？我们在搞小底梯的时候，他默默用铁板的中了一只不知道什么蛙哥。呼呼，我这只好有力。很有力啊！瓜，南瓜，大南瓜，谁，拉网来一下。喝起啊！哦呀！哇，好美哦！哇，又美又大。
又遇到小东厂长生日了。生日快乐！哎呀，那个手在抖了。祝我们大家身体平安、健康、快乐，明天钓大鱼。哦，打火机快融化了，不要抖，不要抖，稳住。吹蜡烛。拜拜。 Everybody's waiting, one go go, full power 全力で行こう。太扯了吧！